侯佩岑于2011年结婚后与老公育有二子，一家四口生活幸福美满。12日适逢母亲节，侯佩岑晒出了当初怀孕时与老公的合照，抒发心情。她在贴文中写道，还记得刚怀孕，如今两个儿子已经会陪爸爸妈妈搞怪了。她坦言当妈后有时候也很累很烦很紧张，但有时候也很幸福很快乐很疗愈，并为所有妈妈加油打气，我们都辛苦了，我们都做到了，我们都尽力了，我们很好，以此祝福大家母亲节快乐。贴文让不少网友吓到，以为她再度怀孕。艺人小珍也表示差点脱口说出恭喜，而潘玮柏留言恭喜后才发现是自己搞错了，尴尬场面让网友直呼好可爱。侯佩岑则要潘玮柏不要调皮，想念你的下颚线，双方的互动十分有趣。Bye.